好，这一周呢，我们要讨论的是第8章野生动物的保护，特别是强调在捕捉、释出以及监测上面。那各位，我们都知道，其实动物光是远距离的这样看，其实成果是非常有限。你不能够量化说我们在一个野地上对物种的族群的促进，或是他们的生态威胁减损了哪些。好，那或者是像这个右下角的猫熊，好，它们族群数量的扩增，以及左下角金丝猴在栖地的生存，好，生存状态。好，所以我们换成台湾的例子，这个右上角看得出来是羊，对不对？好，羊和牛都是属于这个偶蹄目，好，都是属于脚上有一个中空的洞。好，可是呢，右上角的长鬃山羊，哦，看得出来它的鬃毛特别的厚，是擅长于攀爬中高海拔的斜坡地的。好，相形之下呢，右下角这个是鹿，好，鹿何以见得呢？鹿的脚是骨质的、钙化的绒角，所以它不会有一个中空的套筒可以脱落。那水鹿其实偏爱这个高山草原上的一些水池，我们叫 water holes。好，所以第8章呢，我们其实需要透过族群的捕捉和技术，我们才能够了解哪一些隐秘性的或是夜行性的困难观察的动物，好，它所面临到的一些生息，譬如说寄生虫的多寡、身体的伤害，还有族群的结构。我们用台湾水鹿做例子好了。好，台湾水鹿呢 ，Cervus unicolor， 好，单一体色的花鹿，好，这是这个英国外交官 Swinhoe， 好，在19世纪在台湾所这个记录到的原住民毛皮的贩卖。好，那 Formosa Samba， 好，Samba 其实上就是叫这个水鹿这一类的反刍动物。好，那可以活在台湾300公尺以上，好，包括像阳明山、这个黄嘴山这些山地哦，600-700公尺，一直到海拔3500公尺的高山林地。那它最惊人的就是民间会当作家畜来饲养的，就是它有鹿茸。雄鹿的脚会分叉，然后大的可以到1公尺多，那成年以后都是3个尖。那雄鹿的发情季节，它会涂抹自己眼下腺所分泌的那些像眼泪啊，像这个膏状物。那它涂在树枝或是枝桠间的时候，其实上表达了强烈的气味，也划分了自己的势力范围。好，鹿都没有上门齿，好，所以其实上它就是用下巴的这个门齿把东西截断，然后体高大约有126公分，好，所以呢，短短的尾巴15公分。好，那直接观察法就是这个台湾战后40年来采用的，好，就是带着望远镜，好，然后也不采集动物组织，好，然后远距离的计算数量，好，那这样子其实可以避免捕捉的过程的伤害，好，但是
但是你怎么能够确定你看的这一只就是上个月你所记录到在山头的那只呢？所以其实第一次需要上标，进行某种标记。那第二次、第三次，你其实可以这个用很多的方法再次捕捉登录到它的出现。你可以用无线电相机这个自动记录它出现的频度。好，你也可以这个跟随无线电发报器。好，那第一次如何能够进行一个标记？好，所以呢，大型的哺乳动物需要有一些完善的捕捉计划。那捕捉其实往往是涉及到动物的伤害的，至少它的紧迫。那如何能够避免过度的压力？那甚至带项圈之后也能够增加动物的浮力。好，那对于研究的推展，对于动物本身的负担都不至于造成伤害。好，所以野生动物的 stabilize 保护稳定，好，就是我们最常要启动一个动物研究的前驱。好，这一章呢有4个要点。好，第一个就是我们需要了解动物的栖地。第二个，动物有合法和合乎规范的捕捉方法。那第3小节我们介绍各类动物的一些保定。好，就是不只是麻醉，有的时候就是把它稳定下来。好，那最后我们期待野生动物可以在它原来的栖息地自然的生存着，而不是这个人类无限的入侵。其实人类也不会得到太多好处。好，动物的栖息环境大致可以分为3大类。有水中游的、陆上爬的、空中飞的。好，所以要在它的运动方式相符的地方能够这个记录到它、捕捉到它。水中游动的大概都是游泳类的。空中飞行的除了鸟类之外，还有昆虫，还有蝙蝠。特别是蝙蝠是翼膜飞行。那陆地上的就有很多的运动的行为。这个爬行的、走的、跑的，甚至是跳跃的。如青蛙。好，那每个国家都有合法动物捕捉的申请要项。好，那依据不同的类别，这个各个区域希望这个进行动物的干预的时候，动物本身的福祉也能够有一定的保护。那高等大型的脊椎动物，那其实常常需要利用麻醉药。那麻醉药在台湾大致分为3类。那个每一类的药品其实上需要购买和管制。那使用在野生动物身上需要有使用执照。好，所以其实如果没有兽医的协助，其实很多的研究很难推展开来。好，那我们首先一开始在做我们的小研究之前呢，我们应该会考虑到有些物种的这些样本收集是不是需要这样子的捕捉的数量和频度。好，第一个我们是人道考量 humanity。好，就是能不能更有智慧的、更人性的对待这些动物。那数量的考量在于数字抓的数量到底要多少。好，那再来就是有必要这么大的伤亡，让每一只都这么拥挤的这个 stress 紧迫吗？好，那最后再来就是，其实如果只是标记，最后很快的这个都会 release 释放。那释放的时候，我们预期它的生理机能
这个打了解药，它可以恢复到正常的范围。在捕捉工具方面，我们需要6大类的常用调查器材。箱笼型的陷阱是封闭，让动物有安全感的一个陷阱。那网子通常用来捕捉蝙蝠和鸟类。好，那其他的有套脚式的陷阱，好，拦截围篱式的掉落筒，那甚至有一些是这个主动引诱动物的药剂。第一种类型叫做箱型或是笼子型的陷阱，那这就像我们平常在用的老鼠笼，不管是松鼠笼透气的，还是密封的这种新式笼，那放诱饵通常是地瓜、花生酱或是香肠。那老鼠如果进入到陷阱里的时候，它踏脚触动了这个陷阱装置，笼子就关闭。那有很多好处，第一个就是食物在里面不会让小小的生命在这个笼具里就受伤害。那再来就是外面的掠食者其实也不至于这个因为他被困住了而伤害他。那但是这个就是你要想象能够进到一个完全密封的环境，动物要能够接受。那中小型食肉目还有一些大型的老鼠，其实比较有可能会尝试。那有一些因为诱饵尝过一次的这种苦头，其实之后就会有笼子的恐惧症，就是闭笼效应 trap shy， 所以你要再能够见到它，能够侦测到，其实就很低了。好，那踏脚板式的捕捉笼呢，又称为 Tomahawk， 那主要就是它有踏脚式的陷阱。那在台湾地区的研究呢，食蟹獴其实常有这种不愿意再上钩的情形，或者是他看到了食物，他不愿意进去，他宁可想尽各种方法把小手伸进笼子里面抓饵出来，所以捕获率其实是不稳定的，越来越低的。那松鼠笼Tomahawk 好，还有一些Sherman Sherman 是薛门式的捕鼠器。那其实台湾厂做了很多，都越来越便宜啊。那这个绝对会比用这个夹角式的这种残忍的会伤害骨头的用具好。好，那这个是台制踏脚板的捕鼠笼，里面这一只腹部非常鲜黄的是黄喉貂。那我们通常会放在阳光晒不到的地方，然后有一些材料，甚至让它在里面可以做窝。好，第二种类型呢，就叫网具。网具通常都在鸟、蝙蝠、中小型的哺乳类。那这个用网子来抓野兔，好，那甚至是小型的像山羌，好，其实都像这个常见我们看到捕狗网一样。那捕狗网通常网目很粗，用在有一些攻击性的这个犬齿具有撕裂破坏力的哺乳动物，像白鼻星，像台湾猕猴。好，手捞网的部分呢，其实通常就是要困住动物，像诱獾。好，那最小型的手捞网可能就是
捉树洞鸟、松鼠，小松鼠在树巢附近。那美国甚至有一些抛网，是大面积的把整张网投射出去。好，我们首先来介绍雾网。雾网就是这个鸟会常这个固定化使用来细放的一种大型的通过型的网具。好，那通常主线上中下3条，把它拉直之后就会有3个网带。好，那两边有杆子，那鸟撞进来或是蝙蝠撞进来，其实就掉在这个3条网带里。选取的时候应该要选择垂直于这个飞行的路线，那这样子鸟就可以正的撞进去。特别是有些三岔路口，或是隧道、绿色隧道，或是空旷地的出口等。那广口网比较像是昆虫网，那大赤鼯鼠也可以用这种宽口网来捞它。那结合上长杆，那套住大赤鼯鼠的树洞，其实它受惊，它就会从里面出洞就掉进来。那蝙蝠出洞也可以这样，那只是你如果是飞行中，就不要从正面去迎战它，其实从背面快速把它这个从后网住就可以。那其他的鸟有很多种圆锥状的、踏脚陷阱的，各种的这种网具。那通常像有一些猛禽，它有比较好的爬升力，那陷阱上通常还会锁定在地面的树干或是石头。那特别是有些套索，就是套在树枝上之后呢，其实让它树枝上或洞穴门口会被套住，然后停止。好，那这是 Bell Chartree 式的一种陷阱，那它在洞口呢，其实选择了像一个挂门式的支架。那网具呢，其实在地上会先动起来。好，那竹套或是锁套呢，这个其实比较像是台湾传统的用法。当然，金属钢索其实有这个会拉伤脚，越来越紧迫，那它不用诱饵，就会把受劲上的动物呢，这个特别是偶蹄目动物抓住。那它因为很轻又很小，又很适合布置在山区崎岖的路径，那其实有它的架设的便利性。但是相反的，这个锁套如果套住太久，动物就肢体会坏死，就好像手指头没有血流经，其实要有时长的寻龙时间。第4类的竹套就是体积轻，但是要注意使用。好，第5类的拦截筒，这就很像是我们在山区的使用。那它是在地下挖洞埋下一个容器，那特别是用小型拦截网来引导动物沿着边缘走进去那个桶子里。